哈利路亚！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2月12日米非波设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撒母耳记下19章26到27节。我主我王，仆人是瘸腿的。那日我想要背驴骑上，与王同去，无奈我的仆人欺哄了我，又在我主我王面前忏悔我。然而我主我王如同神的使者一般，你看怎样好，就怎样行吧。约拿单的儿子米非波设5岁时，扫罗和约拿单战死沙场的消息一传回国，他的乳母在惊慌中抱着他逃跑，因跑得太急，把他掉在地上，他的2腿从此就都瘸了。大卫做王以后，因约拿单的缘故，十分善待米非波设，既把扫罗的一切田地归他，还允许米非波设与他同席吃饭，并吩咐扫罗的仆人洗巴服侍他。当大卫因押沙龙叛变，不得不出宫逃亡时，心存感恩的米非波设也想与大卫同去。无奈洗巴这个心机重重、诡诈狡猾的恶仆，不只欺哄了米非波设，不让米非波设同去，还准备了面饼与酒，在途中迎接大卫，并对大卫忏悔米非波设想要借机夺回国权。押沙龙败亡后，大卫一回宫，即责问米非波设为何当时没与他同去。米非波设虽回答一切都是恶仆洗巴的诡计，但大卫也不是全信，就叫他不要再提此事，并吩咐须与洗巴均分土地。米非波设因对大卫心存感激，对于洗巴所做的恶事，既没放在心上，也没喊冤，要求大卫重惩洗巴，以讨回公道。当他听到大卫要他与洗巴均分土地的判决，并不抱怨大卫屈枉正直，甚至表示就是让洗巴把土地都取了也可以。今日我们也该学习米非波设对施恩给我们的人心怀感激，对迫害我们的人赦免宽恕的胸襟，既已从神领受许多恩典，就乐意饶恕得罪伤害我们的人。对于一个残废的人而言，田地、财产是何等重要的维生之物，但米非波设却因顺从大卫的判决，愿意将土地无怨无悔地舍去，可见他对大卫何等忠贞。可惜大卫并不领情，才会做出十分错误的判决。毕竟大卫只是人，不是神，无法做到分辨中间，全然公正。但我们可以放心，主耶稣是神，绝对不会善恶不分，任凭恶人欺压我们，因他必以公义对待个人。常常觉得自己不过是个身心都瘸腿的人，
根本无法为神做什么。但只要思及神恩浩大，远远超过大卫赏赐给米非波设的恩惠，就不断期许自己多做主工，以报神恩。